友大家好，我是叶子老师，欢迎来到 Smart 动一动教室。今天我们要为你介绍的动作是侧身伸展的一个动作，可以帮助你呢打开你侧边的身体，然后也可以让你的淋巴循环系统呢变得更顺畅，并且紧实你腰部的线条哦。现在请你先一样坐好在你的椅子上面，背脊延伸打直，一个深呼吸之后，左手轻放你的腿，右手往天花板的方向延伸，不断的将你的右手臂，可以的话请你靠近你的右耳朵，一个吸气，感觉自己又长高了一点，吐气之后将你的手倒向你的左侧，同时要注意你的右臀部一定要牢牢实实的坐好在你的椅子上面，保持你的呼吸，可以停留3到5个呼吸，然后慢慢的再一个吸气回正，我们换边倒向右侧。呼吸回来，肩膀放松，跟着我们一起动一动吧。